我62岁的女朋友打电话跟我说，她老公竟然录下她睡觉的时候打呼的声音，哇，超尴尬的。没错，女性的打呼呢，基本上是比较男性来的少的，因为呢，女性有着雌激素跟黄体素这两种荷尔蒙的保护，可以来预防打呼的情形。但是呢，停经更年期过后，雌激素停止分泌，黄体素变少，我们呼吸道的平滑肌呢少了这两个荷尔蒙的保护，就开始变得松软，打呼的情形呢就开始直线上升哦。所以呢，当你的老公跟你说你开始会打呼，你可能已经进入更年期了。跟你分享。